上期视频中我们介绍了闪电战斗机曲折的研发历程，这一期我们接着讲一下它的各种衍生型号。 F11A 在 F1的基础上将发动机从200R升级为改进了加力燃烧室的210R，在左侧机翼下方增加了可以拆卸的受油探头，带有强光灯，以便在恶劣天气下使用。机腹部增加了副旗，并且改进了雨刮器、通讯天线，整理了内部的设备布局。在机身两侧增加了容纳线路的管道。F2的外观与 F1A 几乎一样，发动机型号相同，但是在机背处增加了一个小进气口，为直流发电机提供冷却空气，改进了加力燃烧室。用无级调节油门取代了四级油门，尾喷管也进行了改进，雷达升级为 AC23B 型， 取得了迎头截击的功能，增加了新型的 OR946 综合飞行控制系统，可以同导航系统进行耦合，驾驶舱的仪表布局进行了相应的改变，新增了可以全天候导航辅助系统和液氧系统。F3换装了推力更大的 IVON301发动机，单台推力 60.309千牛，新发动机不仅推力更大，对气流和油门的适应性也更好，操作更便利，垂尾再次增加 15% 的面积，从三角形变成了 T 型。这些改进使闪电真正具备了2马赫的能力，老型号可以说仅仅在理论上具备 2.4 马赫的极速，要达到这一速度需要消耗相当多的燃料，而且高速下容易失控，所以在实际应用时被限制在了 1.7 马赫以下。拆除了机鼻上方的航炮，机翼结构也进行了加强， 可以在机翼上方携带 1182升导弹副油箱。 不过由于空军认为这只是一个过渡型号，所以没有安装更先进的自动截击系统， 导致闪电的拦截能力受到了限制。 F3A也被称为 F3E2A或者 F6过渡型， 由于闪电本身的航程出于设计需求就有限， F3的大推力发动机更加重了这一缺陷。 为了提升航程， F3A在机腹部 设置了一个2700升的大型油箱， 可以在地面上拆装，不能在飞行时抛弃， 并保留了机翼上方搭载副油箱的能力。大型油箱在机腹处造成了一个大肚腩， F3A的机翼也进行了修改， 前缘中部有一个小折角，改变了后掠角，成为双后掠机翼，带有前缘下垂和锥度扭转， 以改善低速性能。 F3A一共制造了16架， 有15架被改装成 F6， 这也就是它被称为 F6过渡型的原因。 F6最大的变化就是雷达， 先升级为 AC23C， 后来又升级为 AC23D， 并根据越南空战的经验教训，恢复了两门阿登航炮， 不过不是在机鼻上方，而是在机腹。机腹的大型油箱内部有三个分段，航炮就被安装在前段， 每门有120发备弹， 对载油量的影响也很小。 除了从F3A改装而来的第一批15架， 后续的 F6修改后机身 加装了着陆钩，以适应新增加的作为紧急着陆装置的机场阻拦锁。 英国空军本打算将 F3、3A全部升级为 F6， 最终只改装了24架， 新生产39架。 由于改装增加的重量， F6起飞时需要开全部加力。 60年代末， F2按照 F6的标准 进行了改装，内部包括机腹保型油箱，带下垂和锥度扭转的双后掠机翼，梯形垂尾，发动机为 IVON211R， 武器和电子设备没有发生太大变化。 这就是F2A。 很多人认为 F2A是闪电中最好开的型号， 2个小时的巡航时长也是各型号中最高的。 第一个教练型 T4 从 F1A发展而来， 采用并列双座布局，取消了机鼻处的航炮， 保留了发射导弹的能力和全部的电子设备，飞行性能也基本相当，在一线部队被视为作战飞机。原型机在试飞中出现剧烈震荡，导致飞行员气机跳伞。 经过分析给出了从 T4开始 给后续机型加大副旗以增加稳定性的方案， T5则是在 F3定型以后 从 T4发展而来， 更换了 IVON301发动机 和T型垂尾， 同样保留作战能力，增加了发射红头导弹的能力。 由于闪电的功能过于单一， 英国飞机公司 BAC 曾提议在 F3的基础上 发展具有侦察和打击能力的多用途型号， 不过英国空军对此并不感兴趣。 60年代末， BAC又提出 在闪电的基础上发展舰载截击机， 改机头进气为两侧进气， 换装更好的雷达， 油耗低的大推力发动机， 机翼变为变后掠翼， 增大腹部油箱， 可挂载4枚导弹等。也没有下文。闪电还曾被出口到沙特和科威特。沙特于 1960
1965年末订购34架单座型和6架教练型，为沙特生产的分别为 F53 和 T55。 F53 在 F6 的基础上改动而来，雷达是出口型号 A123S， 发动机采用罗罗的埃文 302C， 加强了机翼，使机翼上挂架可以挂载武器，并增加了一对机翼下挂架可以挂载无制导武器。在对他们的战争中，沙特的闪电执行过对地打击任务，并被击落一架。不过闪电终归是截击机，并不适合对地任务。沙特于1971年用 F5 战斗机替代闪电进行对地打击。1988年，沙特的闪电全部退役，科威特购买的闪电分别是 F53K 和 T55K。 由于自身低下的维护水平，导致复杂的闪电在四年内全部趴窝。虽然经过 BAC 的维修，部分飞机恢复了飞行能力，但是1977年科威特将闪电全部退役。英国空军的闪电虽然没有参加过实战行动，但是冷战时期的和平生活并不轻松。首先，由于闪电有限的航程，英国空军不仅引入了空中加油，还经常进行大大小小的空中加油训练，还和美国空军进行联合军演，以检验相互之间加受油的兼容性。1967年74中队的13架闪电从本土飞往新加坡，有17架胜利者加油机进行空中加油。1969年6架闪电从本土飞往新加坡然后返航，有3个中队的胜利者提供空中加油。这次29600千米的航程上进行了228次空中加油，加油量75万余升。1974年7月的塞浦路斯危机期间，英国于当年1月派驻该岛的6架闪电 F6 执行了200架次的飞行任务，其中110次携带有实弹。危机结束后，意识到威慑功能的英国人给闪电增加了一项实弹演习训练，并持续到了1987年。而冷战时期闪电执行最多的任务就是拦截苏联轰炸机。出现在英国附近的轰炸机一般是在执行情报搜集或者各种训练，反舰、反潜、海洋监视，甚至模拟核打击。英国本土会有数架闪电处于快速响应待命状态，需要在警报响起的十分钟内起飞。冷战时期最多的记录是一天14次紧急起飞。执行这种拦截任务的闪电一般都需要加油机的支援。曾经有一架迷失加油机方位又无法通过无线电与之联系的闪电，在无线电中获得了图95熊式轰炸机机组的指引。苏联飞行员最后用法语和闪电道别，英国电气的米格一路顺风。但也不是所有的相遇都这么绅士，曾有一架闪电在与熊式的对抗飞行中被硬生生挤进了北海。作为早期的高性能战斗机，闪电最大的缺点是低速性能不好，被认为是老手才能驾驶的飞机。它的事故率也很高，一共生产了339架的闪电，在服役期内损失了109架。除了1978年每年都有损失，而1971年一年就损失了13架。而之所以只有 F104 被称为寡妇制造者，可能还要得益于大英的优秀保密工作。其中有两架堪称自己击落自己，一架是沙特的 T53， 飞行中被意外自爆的航炮炮弹引发火灾而坠毁；另一架是实弹演习集训中的闪电 F6， 它击中了拖曳标靶的轰炸机，后者的机轮被打掉，正好掉到闪电的进气道内。而最后一架损失的闪电是在与鬼怪的空战演练中因发动机起火坠毁，而鬼怪飞行员居然给自己画了一个闪电的击落标志。1974年英国服役了美洲虎攻击机，被从对地任务中解放出来的鬼怪战斗机可以专心担任防空任务。由于鬼怪的8枚导弹的挂载能力和1000千米的作战半径，闪电的地位逐步下降。尽管在80年代初由于狂风战斗机的截击型进度滞后，闪电得以继续服役，但是维护工作就只好拆东墙补西墙，最终于1988年从一线部队退役。最后三架闪电在1992年进行了告别飞行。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请持续关注我们，既可以收看最新视频，又能浏览往期的精彩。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我们下期再见。